途径才明白什么叫做深情厚谊。没想到你真的这么爱我，我说什么你都信。何如你的劫只能得此劫，皇上为君不仁，我要为这个天下重振朝纲。是你心中这输赢一时，终究是我一厢情愿。恭迎新公主。没让你走，你就没有资格离开。你被摘了，真容也都让我们给看了，看到你真容的人不会就要娶你吧？